哎，铁蛋，你都到这里来了，铁蛋。哎呦，那以后的话就和你虎妞妹妹、铁头弟弟一起玩了啊，铁蛋。好，走走走，是不是大伯过来了？伯伯，啊，你今天没去落啥子鼻子去啊？你看这波我落的没落了好多点。哦，那可以嘛。这个水池的底部已经出来了，这个立钢筋的地方，到时候就是水池墙的位置啊，这样一圈。然后这里就留了一个人行道，有30多公分啊。这个模板一拆开了，这个人行道就宽了啊，边缘都留了一排。这个就是鱼池了。这条槽是清水水池用的，到时候就是铺一根钢管铺到底部，你看这都到底去了啊，然后把水放干就能清水水池了。整个底部的话全部是用钢筋，这是12的钢筋来做底，这样的话它就是更牢固一点啊，要不然光倒水泥的话，水压大了也不长久。哇，早上现在都感觉到冷了啊。这边是东边，太阳升起的地方。这边就是南边了。昨天才到的，今天就干的哦。这过夜就干的嘛。让开哦，铁蛋。等下把你压扁了，一个铁蛋。听到野猪叫吗？没听到叫了，刚才听到吗？我不知道你们有听到啊。一群猪啊！这山里面经常野猪出没啊，经常都碰到。确定位置了，好像在那个山沟里面。到哪块了？叫你猪哦。嗯，那是。是哦。是一头猪啊，我听成了一群猪，就在那里。它是惨叫了一阵之后，又一哄一哄一哄，就在那个山谷。现在应该能听到了吧？哎，铁蛋，你让开。到这了啊。你来拖啊。哎，铁蛋，你怎么上来了？下去。要浇起倒水来哦。然后再把底阀塞住，塞住了之后，然后从井里面抽水上来，把这个鱼池泡起来，啊，就是养护着了。这个下午还要来浇2次水啊。电机已经打开了，但是距离比较远啊，所以抽水进来的话，它还要可能几分钟才抽得上来啊。这个到时候还会漏水啊，抽上来了。这种水都可以直接喝的，就是我们古井的水。这个还会漏，因为那都是铁丝嘛，你们看，到时候铁丝那里还要补漏。因为水井还是在那边啊，所以的话这样抽过来
要好几分钟啊。现在差不多要过来了。这个水的可以直接喝的啊，以前没签自来水的时候都是喝这种水，而且这种水的水温很低啊。哇，好舒服。然后这个就接一池水啊，这样把池子养住。这是个1虹口啊，有点小了，到时候再把它搞大一点啊。1虹口的水流的话，直接给这里流下去了。这个水是自带甘甜的啊，我们这边岩缝里渗透出来的水都是自带甘甜的。现在就等这个水池放满，一井水还放不满啊。那个水井抽干了之后，差不多就是2、3个小时，又是一满井的水。那个出水量是非常的大，所以的话就选择在那里打井。那个水井是水没经过检测啊，但是祖祖辈辈都是喝那口井的水啊，没有问题。今天那对面野猪叫的话，应该是掉到哪个天坑里面去了啊。然后现在没听到叫了，应该是爬上来了。很多朋友问我这边有什么大型动物？大型动物的话，比如说有云豹，有野猪，有豺，还有麂子。麂子有2种了，一种麻麂子，一种黄麂子啊。黄麂子一般比较小，那种麻麂子有大的有30、40斤的。我们这边生态环境保护得非常的好，这种直接可以接来喝了。这种水啊，我们这边这个温度非常低啊，冬季它的温度啊又稍微高一点。也就是冬暖夏凉了，还有一点点的甘甜。这面地势要高一点，这面地势要低一点，就是利于排水啊，洗水池的时候，要不然弄平了，到时候水池不好洗。这个鱼池也是一样啊，你们看这个明显高一点吧，然后到这边你看明显就低一点吧。这样底阀一放开的话，水立马就能排得干干净净，要不然整个弄平了还要扫水，很麻烦啊。这下面峡谷有一条溪流啊，这水流的话直接流到下面那条溪流里面去了。今天天气还不错呀。到哪看不？我刚才呢，跟反正说要切哈。哦。你那点乖乖，他跟我讲了可以的。哦。好好。啥的了？哦。大伯在那里，刚才把那位90多岁的老奶奶的一点柴啊，大伯帮他扛着走了。铁蛋应该是回来了。铁蛋，铁蛋，你怎么不等我嘞？我现在坐上跳个子看。高山跳个子去啊？啊。那可以嘛？到哪去？就到公路上坐一下。到家园去好吧？好。大伯想吃蝗虫了，那看一下能不能抓到一餐吧。跟那下面走上来的，一只蝗虫都没发现，都去哪里了？终于发现了一个，抓住！哦，这下我看你往哪里跑。刚才是弹出来了，跑呀！今年这种蝗虫比较少了啊，这种用油炸了啊，吃起来很香的。它前面有一只，要特别小心啊，要不然飞跑了就很难找了。那里又有2只，你们看，好家伙！跑掉了一只。哇，这个后脚蹬起来蛮有劲的，哎。又没抓住。
这里，这个后脚你们看，就像2把锯子一样，抓还是蛮好抓啊，就是不能惊动它，一抓一个准。不是没有啊，是有，都在路边上，以前全部在路中央啊。有5、6个了，进去吧。这个很肥呀，你看这个头，发现我了，所以它在慢慢的移动，跟我玩战术，漂亮吧？就2个，还不少啊。它都在这路边边上，没在路中央，我以为没有了。所以的话，你跟旁边一经过的话，它立马就跑到这草丛里面去了。8、9个、10个了。这里就有4个，这里1只，你看那边啊，这就是3只，一只一只来。哦，这里的还有1只，你看。哦，有影子哦，他看到影子，这个影子一照的上，你看，他就跑了。那要背着光啊。这里3只啊，先抓这1只，没有影子，你看啊，是吧？你看这2只的还没跑。抓蝗虫还是有技巧，他看得到影子，从边上来，但是他好像听不到声音啊。刚才就在这里抓和这里抓，这2只都没跑。我现在抓其中的1只，看它跑不跑啊？只要没有影子罩住就 OK。先抓后面这1只吧。你看这个影子啊，从后面过。你看这只就没跑吧？那这只就徒手抓了。现在抓出经验来了，它能看得到影子，所以必须从后面。你看。哎，我正说抓，这里还有1只，它是听不到声音的，它只能看得到。抓住了，这里还有1只，徒手抓一个试一下。带好多啊？我要带泡泡哥。啊，有了，差不多了哦。看做几个嘛？好，慢慢做卷去嘛啊。都不怎么发现啊。年年都在抓，所以的话可能抓少了。好了，走走，铁头。哎呀，大黄，你真的像个疯疯癫癫的狗一样。走走，虎妞，回去。还是虎妞好啊，都不叫。你看你了，又爬。走了走了，回去了回去了。快点，铁头。虎妞，快点快点！铁头今天跑到虎妞前面去了，又开了一朵莲花。这种莲花品种还不错啊，虽然说每次就开1朵2朵，但是它整体开花时间还是比较长。总共和大伯就抓了20、30只，也有1餐菜了啊。那现在中午了，弄午饭吃。中午好，黑妞。我也来看看你的孩子啊。哎，你们怎么都在一坨？都在吗？数量够吗？哦，还好够。你看这个样子，好可爱啊！捧到手心里面，刚好就这么一点。好温顺哦，这一窝，每一只都很温顺，也不凶人啊。第1窝的话，你手一伸过去的话，它就发出呼呼的恐吓声。这一窝还好啊，自然熟。好了好了，以后就留你了，好不好？留你了就得给你取一个响亮的好听的名字了啊。这公母怎么认啊？这我都认不出来啊，好像每一只看起来都是一样的。
留下来好不好？哦，好啊，好，那就行。少一只孩子你不知道，你就开始喂奶了，去吧。现在去内脏的视频我就不拍出来了啊，拍出来也要打码，要不然有的朋友看到了他说恶心，就是把头尾啊去掉，把它拉出来，然后头尾的内脏全部都清得干干净净了。翅膀啊，还有那个像锯子一样的角要去掉啊。你看啊，去头就把内脏扯出来了。好，然后再把尾部再扯一下，啊，就是把尾部那一节内脏再把它扯出来了，然后的话就干干净净了。好，这就是一个躯壳了啊。这个等一下炸香了是非常的美味的这种。今天的食材有一盘酸肉、姜蒜、红辣椒、3个鸡蛋、西红柿，还有今天和大伯抓的一点蝗虫。先炸条嘎子嘛。炸条嘎子好可以。哦，那你这是准备打汤这点那个油是吗？嗯。炸啊，就是要油要的比较多。哟，你就闻到香啦。这个不是你吃的啊，稍微炸一下啊，就红了。好香哦，这种。刚刚放了盐了啊，只是没拍出来。起锅，只有一小盘啊。再打一个西红柿鸡蛋汤，炒出来这么多水分啊。加入山泉水，加入3个鸡蛋，起锅。这几天啊，吃的最多的就是西红柿鸡蛋了。这酸肉有3个多月了啊，酸肉是越久越酸越香。酸肉都是五花肉做的啊，你们看。就放了一点点油，炸出来这么多油。我和大伯都喜欢把它炸得焦焦的。起锅，然后用这种油来下面条啊，那是一绝。或者用这种油来炒小菜啊，也非常好吃。很焦了啊。OK 啦，一锅辣椒炒酸肉，这边1碗西红柿鸡蛋汤，一小盘蝗虫，今天又3个菜。我们这边有吃蝗虫的习惯，所以的话，村里虽然说是留守老人了啊，但是他们也喜欢去抓这种，所以资源基本上是一年比一年少。有的朋友说这种有铁线虫，铁线虫是在螳螂里面啊，你们可以搜索一下，蝗虫是没有铁线虫的。蝗虫是我们这边以前百虫宴其中的一种啊，现在的还在延续吃这种蝗虫的习惯。嘎嘣脆，吃的口音全部都酥的，这种味道非常不错。过几天再去抓一餐吧，要不然的话，都说像秋后的蚂蚱啊，蹦迪不了几天了，非常不错。这种酸肉的话，到时候要做的话就多做一点啊，反正这种是摆的越久越香嘛。和酸鱼恰好相反。哇，现在有这种汤泡饭，感觉到办得多吃一碗了。突然间不能养羊了，感觉心里很失落。其实我之前对养羊一点兴趣都没有，从来没有想过要养羊。就是说那荒田荒地太多了嘛，然后的话种植那么多牧草，就想把牧草多种植一点嘛，到时候我鱼塘里面的鱼，大伯鱼塘里面的鱼，
但是种了之后呢，听商家说那种产量很高，在网上查了一下，产量也确实也很高。那随便用几块荒田荒地的话，鱼怎么都吃不完，所以我想着就是养羊，充分的把这些牧草利用起来。偶尔的话，如果说养得好啊，也可以额外增加一点小收入，是吗？然后打造一个小农场，每天去喂鱼来喂羊。然后的话，上面不能养的原因是第一，山羊和绵羊不一样啊，绵羊是吃低头草，这个养羊之前我都学习了一下这些养羊方面的知识。山羊它是吃抬头草，就是吃那些灌木树叶啊，甚至连那些树柄、嫩柄它都要吃，所以它对生态环境有一定的影响。之所以圈养也不允许的情况下，就是这样的，就是说你说你是圈养啊，那你能保证你不放养吗？是吧？你放出去了，你就能保证它一定能回来吗？是吧？所以的话就这个意思。那到时候我那上面的3居房子建好了，不是有个院子吗？本来我是对养羊没兴趣，但是你计划着，每天都在计划着怎么养羊，然后慢慢的一再去学习那些养羊的知识。这样时间久了，对养羊就有兴趣了，甚至还没养羊，我就感觉到和羊有缘了，就这个意思。那到时候3居房子建好了，就买2只或者3只羊吧，就放在我那个院子里面养了。啊，你长青树不是养的圈的有2个羊的？他管得的哦，他和我情况不一样嘛，是吧？哦。哇，这种酸枣自然掉落下来的啊，酸酸甜甜的，我喜欢剥一口。这就是酸枣树。一进山了之后，就把这种长袖的话必须要拿下来，不拿下来的话，在山里面走啊，你们走过的都知道。这种酸枣的话，我喜欢一进山就剥一满口。哇，酸酸甜甜，它这种自然掉落下来的啊，甜味比较明显了。虽然说有点黏黏的，但是就像吃口香糖一样。这种也是我喜欢的野果之一。剥一满口的话，让它慢慢融啊，可以差不多20分钟左右啊，甚至半个小时，好过瘾这种。看，太安逸了。你一个小妞，天天守这上面。下午好，咪咪。哦，好啊。我回来了，哎，快点，虎妞！虎妞每天晚上啊，白天啊都在家门口。好了。哦，都辛苦了啊！好了，才一个下午没见嘛啊！你一点反应都没有，咪咪。你看你这个样子，你差点都摔下来了，又打起来了。好，给你们喂饭。好了。走，今天给你们喂狗粮啊。虎妞，你现在不能欺负铁头啊。来，小妞你到这边来。咪咪也跟着吃一点啊。铁头，你去那边，铁头。虎妞可不是什么好狗。啊，对，虎妞你去那边，来，铁头你过来吧。这几天都是猪肺了，所以今天给他们喂一餐狗粮啊，就是让他们营养更全面一点。我听说长期喂猪粪啊对狗不好。那下次去赶集的话，还是要跟他们多买一点牛皮回来，用牛皮和猪粪啊这样交替来喂。今天说句题外话啊，因为总有一些朋友他老是喜欢拿我和那些大 V 去比啊，这个怎么比？人没有可比性是吧？他说人家那些大 V 粉丝量是多少，你又才多少？人家一个视频的点赞量是多少，你一个视频的点赞量才多少？人家受各种平台的邀请，为什么你不受平台的待见？还是那句话，人没有可比性啊，因为每个人他的能力都不是相等的，是不是啊？
你像和我同领域的那些大 V 啊，他们的视频我也喜欢看。我为什么喜欢看？一来他们的视频确实有看点啊，内容制作的非常好，有新意啊，几乎是没有同质化这3个字的存在。我看他们的视频的话，也在提升自己啊，因为他们有很多地方值得我去学习。包括他们的剪辑也非常的到位。哪怕是一个简单的配乐的音量，他们甚至可以用完美2个字来描述啊，非常的好。所以我也很喜欢看我同领域的那些大 V 的视频。就是说为了不断的来提升自己了，但是你要让我达到他们那种高度的话，那这个是不可能的，几乎是不可能啊。还是那句话，能力摆在这里嘛，是吧？每个人他能力是有限嘛。所以的话，他受各种平台的邀请，他一个视频的点赞量有那么高，是吧？他粉丝量有那么大，是吧？这就是他能力的输出，持续的输出而得来的结果，这就是每个人的本事，是吧？所以不要老是拿我和这个大 V 去比，那个大 V 去比，这怎么比？没可比性，是吧？我只能不断的去看他们视频啊，不断的去在他们视频当中能不能找到一点灵感来提升自己啊，只能这样。好，那就分享到这里，明天见。